中国人走人文，走道德，顺着性走，不逆性走，也就是顺着大自然的法则去走，不违背大自然。连饮食起居都随顺大自然。诸位看看《礼记》里头的月令，月令就是讲我们日常生活，每一个月，中国算农历，你在生活起居上要注意些什么？吃的这些蔬菜、水果，决定是这一个月成熟的。这就最养人的月不一样而且呢，出当地土地种的，所以一方水土养一方人，不吃外面东西，外面的他那个养那个人的，不养这人的。讲究太多了，我没学过我们李老师他对这个就很熟而且他自己会做你煮饭什么样的米要用什么样的树木柴火，不能用错了，用错了味道不一样了，营养就变了。现在全用瓦斯，全用电炉，这就是破坏大自然的法则古人完全随顺人的身体要跟大自然合而为一，最健康的冬天吃凉性的，夏天吃热性的夏天天热，外面热里头热，完全一样，最健康你看冬天东西都凉性的，萝卜是冬天的，大白菜是冬天的你吃这东西最健康的一定跟大自然结合成一体。这科学都不讲这个现在交通方便了，南方人可以吃到北方的蔬菜水果那么地球上划分寒带、温带、热带，居住在哪一带的人，你要是离开这一带到别的地方，对你身体就不好我过去在新加坡住了几年，北京有个刘大夫现在不在了，就告诉我，你是在温带出生的，你不适合住在新加坡，那是热带对你的身体不适合。他讲的话是真的，不是假的但是现在整个秩序都乱掉了，饮食起居全乱了你到市场上去买菜的时候，
全世界哪个地区都有。我们也不古老的东西没有学过，反正看到喜欢就吃吧，吃出毛病出来自己也不知道，病怎么来的不晓得，但是现在呢，日历这个旧的日历，我们一般人叫黄历，里面有农民历，还能看得到。每一个月，蔬菜水果它都列了，都有。但是没人去看了。现在人对这个不重视，就对于身体、生活起居、保健没有这种知识。中国这是5000年的经验呢，大学问呢。祖宗辛辛苦苦留下来，这儿孙不孝，根本不予理会。你这个罪多重！